身手倒是没变。你知不知道她男朋友？哎呦，不是，这是我发小。七乔，我可能真的喜欢上你了。你要是敢干什么对不起乔乔的事儿，我不管你是谁，我肯定办。你以为你真能管他一辈子呀？乔乔，等我回来，咱们结婚吧。恭喜啊！这一转眼，咱们都到了要结婚的年龄了。告诉你个消息，我怀孕了。杨成知道吗？杨成，去你！乔乔，我是真的想和你结婚。你为什么想娶我？你爱我吗？两个人走得长远，不一定是爱的，而是舒不舒服。那在我印象里，婚姻里这两个人必须得相爱。我想要爱，想被爱。乔乔，啊，一定会有人永远会惦记你做的好不好，一定会有人觉得你是最重要的，全世界全宇宙都没人比得过你。你明明那么喜欢乔乔，你们俩过生日那天就是因为喜欢他嘛。我跟乔乔的关系只能到这儿，不能再前。谁能在爱情面前无比冷静保持理智？乔乔，我喜欢你。好，不管发生什么事我都陪着你，只要你回头，就还有我。这辈子我心里只有你，谁也拆散不了咱们。太行了，这两位真是太伟大太魔幻了。自愿嫁给我吗？认准了，这死命的追。风雨同舟，生死与共，我们每个人都拥有珍贵的回忆。